壮壮，我摘长茄子，你摘圆茄子啊。我又不爱吃茄子，还要摘那么多茄子。我给你做茄夹，保证比肉还好吃。切，你又拿我当苞米红呢？哎呀，你还不相信？等会你不要抢啊。够了吧，都摘了这么多了。圆茄子要晒了，你摘满一筐，我去办肉馅子去。你最好做好吃点啊，要不晚上你跟佩奇睡。佩奇今晚给你洗香香，哈哈。下远行的脚步，望着高高的天，走了。好了吗？我都饿了。马上就下锅。新疆人的马上啊，真的是在马上，对吧，佩奇？还有没有哭？月儿明，风儿轻，可是你。敲打我的窗棂，听到这你就别担心。再炸一遍。其实我过得还可以，月儿明，风儿轻。吃饭。真是一大盘茄子啊、哦！你尝尝就知道香不香了。佩奇，你看你磨出稀的样子，口水流了一地。你比壮壮识货呀，来奖励你一个。不难吃吧？马马虎虎吧。来，佩奇，再喂你一口啊。哎，有些人就是嘴硬啊，是不是佩奇？嗯。